吐气收。好，再一个吸气，脚留在后方，延展。很好，来，手慢慢回到地板，轻轻的把两手慢慢慢慢解开，慢慢解开哦，脚还在空中哦，保持稳定哦。好，收着你的腿，慢慢的往前画，好，深吸的时候把脚往前推，轻轻的踏在你的垫子上，好。呼，找到平衡，超崩彪悍的。好，来这边，我们把猫牛式带进来，所以把手放在你的耳朵两边，打开手肘。好，吸一口气哦。哈，我们把髋骨在尾骨往上卷的时候，像猫牛式一样，髋骨往下沉，你的尾骨往上卷。我们这边会有一点点后弯，胸口打开。所以髋骨会往下降，好，感觉你的大腿。吐气的时候，试着把耻骨往上提。对，耻骨往上提，背向后拱起来，肩膀远离，肩膀往下沉哦。对，很好哦。再次吸气，打开，后弯，吐气，拱背，很好。好，这边回到正常哦。对，回到正常。好，我们试试看，把左边的肋骨让身体再往后推。对，往后推。好，把身体停在往后推，肋骨往后推。再一次把牦牛式带进来，吸气的时候试试看，把屁股往上翘，胸打开。对，很好，吐气会有只有一点点，但是你会有感觉。吐气的时候，试着把耻骨往上提。我们现在在扭转的地方做拱背，对，耻骨往上提，背尽量往后推。好，最后一个吸气，你的肋骨持续往后推，但是我们的尾骨会往上卷，翘屁股。吐气，肚子收，背向后推。对，很好。好，这里回到正中，把手慢慢打开。对，好，前脚踩好，后脚也踩好哦。吸口气，身体往上提起来，很好。深吸，把后面的手往后延伸，然后你上面的右手尽量往上延展到天花板。打开我们的侧边身体，慢慢吐气。那下一个吸气，回到正中之后，把手合十在胸口。好，胸口打开哦，手肘慢慢找到你的膝盖，推你的肩膀打开往上，很好，后脚跟拉起来，保持呼吸。好，把气慢慢吐光。膝盖轻轻轻轻的回到地板，好，把手慢慢解开，上面的手，对，往上提，好，你的手背会推着膝盖，把胸口再往上翻开，吐气的时候把身体再次回正，手离开地板，身体拉起来，很好，